法语其实我听懂，西班牙语我倒不懂。美声唱法你学过什么呀？美声我还真没学过啊。是因为其实刚好这一张专辑里面有一首歌有试试，就刚好觉得蛮好玩的。嗯，好啊，我们来尝尝呗。唱一什么呀？我突然忘了。中间那段怎么唱的？他们都会。不怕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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就是唱歌，就是唱歌啊！把这个，好听啊！